桑老师开始今天的在线交流。好，谢谢大家，谢谢在座的网友能够支持关注我们工人阶级的问题。今天来给大家做这个报告，就是想探讨一个忙残退休老工人的命运和困惑。我这里想提出一个，就是想问一问谁来能告诉我，到底为什么一个残忙老退休老工人的命运和困惑。我叫桑明，陕西省西安市人。今天向大家介绍的这位忙残老人叫孙李静。透过他艰辛悲惨的经历，我们可以看到许多非正常的社会现实，目的是期望引起社会的关注和更多人的反思，推动中国法治的进程良好有序的发展，使社会更多一点和谐。他是一名善良本分的普通工人，辛辛苦苦默默无闻地工作了几十年，到现在老无所依，生计无辙，疾病缠身而无钱医治，为了获取一个劳动者应该享有的生存权，上访八年，反被判刑一年六个月，真是雪上加霜，实在是匪夷所思，使人无法理喻。法为何物？法是国家治理者写成文字公示的，国家机关和公民都必须执行的行为准则，也可以解释为是政府对公民做出的承诺和准许公民向社会索取的最高标准。在当今中国，劳动法、劳动合同法、劳动争议仲裁法等等对劳动者权益保障的法律法规，可以说多如牛毛，都清清楚楚的明明白白的规定了对劳动者最基本的福利待遇。这些法为什么在这个老实本分的老职工身上就变得一分不值？一个退休老人的退休金为什么就可以随意的被剥夺？1996年到2003年，退休七年，领了七年的退休金突然被停发不给了。如果不是在付出了几十年的劳动，领了数年的退休金被莫名其妙的剥夺，孙李静绝不可能走进上访的人群。通过上访，他虽然争取了八个月、五个月和三个月的退休金，但他的退休金最终仍然被停发了。其实理由非常的明显而简单，因为他通过学习法律，提高了法律的意识，知道了本来更多应该属于自己享有的权利，自己没有获得，他要勇敢地站起来，行使本属于自己的权利，并且告诉职工依法行使自己的权利，这当然是为非作歹的厂长所不愿看到的。于是虚伪的画皮撕破，赤裸裸的报复就开始了。其实他们并没有超出法律限度的任何奢望，只不过是想享受一下法律所赐予的慰藉而已。因此孙李静发动群众，动员职工，大胆揭发贪得无厌不顾职工死活的黑心厂长，强烈要求主管部门主持公道，依法办事，行使权利义务，承担责任，安置职工，解决职工最最基本的生存问题，得到了西安安西电电力整流有限责任公司的文件，西整字2004/93号啊。拿到这份文件后，孙李静组织大家学习讨论，根据这份文件决定组织大家依法罢免这个贪得无厌的厂长，选举自己职工信任为职工办事的厂长。为了他们的选举罢免合法有效，孙李静同职工一道咨询律师、有关部门，聘请了公证处，在公证处的监督下依法罢免了原任命的厂长张平儿，同时依法选举着新法人代表厂长高爱莲同志，得到了公证书。使人无法理解的是，有了上级主管部门的文件指示，通过合法程序，经过国家公证机关的公证，职工选出来的厂长却得不到上级领导的支持，无法开展工作。孙李静作为职工选出的代表，又开始了上自中央下到地方各级政府的奔走呼吁，其真情感动了人民日报社驻陕记者站的领导，
于是一天，西安整流 BRT 厂直代会依法罢免厂长，厂长拒不交权，主管部门不表态的专题报道，刊登在了2005年6月的《人民日报》信息专版，引起了陕西省领导的关注。李建国书记和陈德明省长作出批示，责成陕西省国资委进行调查。该委派出工作组到整流变压器厂召开了听证会，会后形成了陕国资2005-89号文件，肯定了工人的行为的合法性，但他仍无法遏制更多的悲剧发生。孙玉静和他们的职工为了维护法律，保护自己的权益，再次积极行动，通过生死斗争赶跑了他们工厂门卫看门人、厂长家的保姆、丈夫，强行将无赖的厂长张平儿控制在厂内，依法要求移交手续证照的合理合法行为，却被一群有权有势不明之人破坏。厂里男厕所的后墙被那群人挖了一个洞，帮助张平儿从厕所逃跑了。一方面是厂长张平儿仍然拒不交权，利用种种卑鄙的手段造成了该厂停水断电，将一个好好的企业搞垮。另一方面，张平儿利用职务之便剽窃了工厂的有形资产和无形资产，另行到他地建厂，将厂仓库存的4080个黄金下脚料偷回几十公里外的家中藏匿起来。当检察机关采取强制措施搜出之后，却认定为部署贪污，至今也下落不明。这一切怎能让人理解和接受？老人无奈的又拖着瘦弱的身躯和几乎失明的双眼，奔走在了京城上访的人流中，一走就又是数年。生活的困苦、汇聚渠道的不利，长期的折磨着他的肉体和心灵。公民，特别是切身利益遭受侵害的公民，像久旱的禾苗盼甘露一样的期盼国家实行法治。党中央提出建立法治社会、依法治国，如上活生生的社会现实，无法不使人深思。中国实现法治社会还有远远的路要走，法治社会的实现既需要公民的遵法守法，也需要公民勇敢地站起来，同各种违法的行为做斗争，维护法律的尊严。更需要国家机关履行自己制定的法律，越线自己的承诺，以诚信面对社会公众。孙礼静的悲惨境遇绝不是一个孤立的个案，我们可以称之中国特殊历史时期出现的具有时代意义的一个典型意义为孙礼静现象吧。他留给社会和人们的不应该仅仅是同情和叹息，更多的应该是反思。依法维护为何成为共和国的罪人？不管孙礼静要求依法行使选举权，还是要求为自己发放退休金，都属于维护法律界域的权利和范畴。是手握权力的当权者首先践踏了法律，侵犯了公民的合法权益，在反复交涉无果、被逼无奈的情况下，才走上了上访的路。如果我们的政府职能机关真的执政为民、情为民所系、权为民所用，舍身处地的急民之所急，能够上访7-8年没有一点实质性的进展吗？能够逼得一个寂静失明的瞎老太太跑到北京来寻衅滋事、扰乱社会秩序吗？二是体制有漏洞导致相互推诿，还是另有无法说明的原因？从在案的材料中我们可以看到，本案所涉的上级主管部门机关国有资产监督管理委员会，简称国资委，与地方之间出现的扯皮的现象、相互推诿、
孙礼敬到今天也没有得到一个明确的答复，停发八年的退休金至今没有得到分文，究竟谁该对所反映的问题负责？这难道不是一样非常奇怪的现象吗？三，是非为什么会颠倒呢？本案最不可思议的就是将属于集体所有的4000余克价值数十万当时的市场价格到今天早已超过百万的黄金偷窃回家的厂长不算贪污不触犯法律厂长照当，而带头举报人却成了罪犯被判处了徒刑，人间还有正义二字吗？中国还有会有这样的法律吗？这是法治社会应该出现的吗？谁能给出一个解释和回答？这就是我在以案说法，以孙礼敬这个事实我来说一下的。因为孙礼敬一开始他是仅仅是为他自己的退休金问题，老人本来是一个很老实很本分的人，丈夫也是个残疾人，小儿麻痹腿脚不好行走不便，然而他在没有意想不到的是他一直默默无闻的工作了几十年，1996年退休了以后就领着退休工资，当时一块办理的退休也有好几个人，不是他一个人，办完退休工资以后他跟其他职工一样拿着一样的退休金，一样的拿着去领取，一样的发放着，然后突然在03年就是领了7年之后其他人照样领着的时候，是他突然接到通知停发了他的退休金，没有了退休金开始上访维权的，这时候就说是他工资既然是没有退休，你说50岁退休到57岁已经7年了，怎么好好的领了7年的突然给停发了，老人就不明白，然后找了以后就说是他没有交养老，人家都是社保部门发的，他是单位发的，后来的单位的说死是他是小集体的，他的房子随小集体来到大集体的房子被拆迁了，所以停发他的工资的。后来按这个老太太就说，那既然是房子是我个人的，谁拆迁谁应该给我，那我房子是我的那应该给我房钱，那我还给你劳动了呀，我按劳动应该还有一份劳动报酬呢，那房子并不是我的，我没有房子，那房子是单位的，是单位移交的，所以就说是我只有我的劳动工资，然而人就是以这种情况就说不给他，他就到处奔走呼号没有给，一直停发了8个月，等他第一次来到北京上访被接回后补发了8个月，等他第二次人家他不找了放弃了，就是不找了想着人家就给他补发了，就不管哪发这发了就算了，然后等他不找了人家又停发了，就这样反反复复5次5个月3个月，最后老人实在想不通，因为上访的路费费用等包括以后可以说是还不够呢，这时候他自己也得了病，得了青光眼，头疼恶心然后难受，当时无钱医治，孩子也考上学了要上学，两个孩子上大学，当时在这种情况下老人都没舍得去看病，没舍得看病嘛，就说是也为了孩子的学习他也就不想争执，也就是老百姓嘛，一忍再忍，能忍的则忍，能容的则容，只要拿了就算了，总实在没办法，老人才开始迫不得已，就是实际上其他职工已经都开始在维权上访，还有好多职工因为拆厂房他们的医疗呀工资呀都没有，实际上工资当时职工的要求很低，就是仅仅要一个医保，要一个退休养老，因为老了嘛，他们这时候的工人几乎都是快到退休的，因为企业也濒临那个倒闭，这时候就说要的最基本的，要的最基本的，这个厂长是任命过来的，一直是大企业任命，他们就去找大企业，因为你任命过来的厂长你就应该有责任负责任，这时候大家就找大企业，就说是找大厂，说你们任命的厂长这样为非作歹给职工弄不了，那你们应该负责任，他们就说我们不负责任，我们没有职工要权益要钱我们没有，你们自己选举吧，就给了一个文件，1994年给了个943号，这个943号文件就说是根据文件就是法律法规和历史状况，他们的经理办公研究决定就不再干预这个，让职工自行就是选举罢免这个厂长，他们就说是那是解除人员原任命自动解除，这时候职工拿到这个东西以后最后商量没办法就商量，那就是要权利吧，在这个期间也有好领导呢，国务院的信访口的领导也有领导就说你们要什么那你们有钱就解决，没钱你们把你的权利都丢了还要钱呢，你们首先有权利你们什么都能有，那你们就选吧，职工在这里也就决定选举，
选举就害怕，既然决定选举了，就要让它合法有效嘛，那咱就依法解决。这时候职工就去到公证处聘请了公证处，然后得到了公证书。在得到公证书的情况下，这厂长应该是照理应该是按照程序移交手续交账交权了。但是这时候厂长说过一句话，不是我不想交权，而是有人不想让不让我交账。这时候厂长就不交账也不交权，然后大厂既然你承诺的你认定的，那你不管了，你就应该帮着大家把你原来认定的这个东西帮着大家移交回来。但是他也不移交，不移交，职工继续奔走在各级上访维权，相信政府相信党嘛，就奔走着。拿到公证书以后，职工拿不到权利，职工继续不放弃，不放弃的这个过程中，他们最后找到了各媒体，最后在陕西省的驻京就人民日报社西安就是驻西安的那个站长，就负责人民日报社的领导，就看到这个职工的这个被职工的真情所打动，后来就替职工写了一篇《西安整流变压器厂职代会依法罢免厂长，厂长拒不交权，主管部门不表态》的专题信息，然后登在了那个信息专版上。因为这个事情了以后，引起了省长省委书记李建国和陈德明的重视批示。后来责成国资委去到他们厂开了听证会，听证会也证实了这些东西。最后听证会的最后总结是，从西电公司上报的材料和听证会了解的情况看，职工上访反映的问题不论是客观因素还是主观因素造成，所反映的主要问题是存在的。既然存在，这些事情也最后做了对几个问题关键性的问题也做了核心的认定，认定完了以后都认为是合理合法的。这时候厂长应该主管部门应该帮助职工依法交权。然而就在这时候，不但不帮助的情况下，职工封堵了厂门，把厂长就是家里的保姆丈夫就是他们的门卫赶出了厂，把厂长留在厂里让他依法交权。而这时却是多部门联合营救的不是职工，而是营救的厂长。这是把厂长原来营救的嘛，就在厕所的后墙上掏了一个洞，帮助厂长逃跑了，没有移交手续，厂长带着厂里的东西就给逃跑了。逃跑以后，职工轮流守厂两年多，居然没人管没人理，厂长在外头继续为非作歹办厂生产，而某人维权到北京，后来被以熏心致死罪被关被判一年半。看出来现在打也打了，罚也罚了，现在老人的工资拿不到，还有11个职工在老人被关期间被他们协商，说是给出了个方案跟职工协商解决。当职工跟他们签这个协议的时候，签订协议的时候是首先让职工说要解决你们职工问题，你们的否决职工代表孙立静的职工代表让职工要写一个否决的东西，职工不写，后来跟职工签的协议也不兑现，资金不兑现，然后孙立静退休工资资金没有说法，资金没有分文，得不到分文，而老人现在是眼睛彻底失明，也因为身体也不舒服，经常有病，现在年龄大了。我希望通过这个维权护法，希望得到正义之士，得到我们工人阶级和广大正义的人士支持帮助，让他渡过难关，维护这个和谐社会的发展，然后法治社会的和友好有序也健康成长吧，健康发展吧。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通此能给我们以说法，帮助我们能把这个事情能有一点进展吧，让老人最起码有一个生存权吧，最最基本的生存权，不能眼看着老人这样下去吧，总不能见死不救。我就说这么多，希望大家有说的不对的希望大家批评指正，如果我有哪些触犯了法律或者是做的不好的做的不对的，也希望接受批评和惩罚，谢谢大家。有人有没有话要说？对，我这里想让我们的孙大姐，她是很
坚强的，他在以前也编了很多维权上访歌，而他在监狱就编出了一些上访歌。入狱人员必须写一份认罪悔罪书，他最后没有写，他写了一个浅析认罪悔罪，以后大家可以看，以后有机会的话弄。今天我想让他在狱中他编的歌曲给大家唱上两首吧，他狱中维权歌，让他给大家唱一下吧。爸爸拿着信。好，我先唱一个那个在监狱里边编的，先是唱那个坐牢。说监狱遇到牢房，听我把坐牢讲一讲，我和江姐一个样，为反腐败坐牢房。江姐办的国民党，解放时期身先亡，多少先烈洒热血，赶走腐恶迎解放。我一生热爱共产党，党纪国法记心上，有次去报告长官，谁知我被抓进牢房。一干瓦心正悲壮，屈原有过头出将，岳飞金钟海儿女，苏轼蒙冤坐牢房，古今中也真不少，党之不恶没名扬，我今又听雄师，只因遭遇一个样。我今又听雄师，只因遭遇一个羊。那再唱一个毛主席好，这是在进监狱之前编的。毛主席好，毛主席好，毛主席是代人觉悟高，湘绣的王铁人，雷锋英雄标兵真不少，全国人民大团结，掀起了社会主义，建设高潮，建设高潮。共产党好，共产党好，毛主席时代党民觉悟高，党干部做公仆，全心全意为了人民的功劳，教育如是好榜样，关心人民江山才做得牢，做得牢。毛主席走了，情况全变了，上权发财了，人受罪了，公有财产被瓜分了，工农大众主人身份丧失了，国法不护守法人，人民蒙冤受害，没法告，没法告。这是他发自内心的，用他自己的真情编写。下面我请您是来做一个点评。好，谢谢大家。刚才我听了那个孙立静老师给我们讲的那个故事啊，桑文英那个女士给我们介绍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给我的感受是，这个孙立静老人这个他的这个诉求是完全合理合法的，
不需要太多的，你需要太多的法律知识的人，你就站以普通老百姓的角度来考虑这个事儿。我为国家或者我为这个社会做了几十年的工作，我到老的时候我要求我的退休金，这是合理合法，这是在任何一个国家这都是天经地义的要求。为什么在我们现在的中国，我连这点基本的要求维护起来就那么困难呢？这是我今天想跟大家探讨的一个问题。第二个呢，我向桑文英老师呢表示由衷的敬佩。桑老师呢确实为我们工人阶级做了很多工作，桑老师的这种所作所为很让人感动，再次向您表示敬意。第三个我想表述的呢，为什么我们工人阶级维权为什么会这么难呢？今天桑文英老师给我们讲了整个过程，就这么一点点天经地义的要求，为什么维权会这么难？你看我们这个法律法规有非常明确的规定，劳动法、劳动合同法，各种那种条例很多的都清清楚楚表明我们这个要求是非常合理合法。同时这个事情呢，你看我们这个上级党政机关的领导也是有批示的，就是陕西省委省长那个省委书记都有批示，包括那个国家信访办是吧，都有明确的说法，为什么到下面就执行下去了？这是很值得我们每个人反思的问题。就是刚才那个桑老师啊提出了一个很好的问题，问题到底出在什么地方？是我们这个制度有问题，还是体制有问题，还是说少数那个蛀虫造成了今天这种局面？这是值得我们每一个遭到不公正待遇，或者说没有遭到不公正待遇，对我们这个社会的法治，对我们这社会的未来表示关心的人呢，都应该深深思考一个问题。上访八年了，就为了一个退休金，上访八年都没有解决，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刚才我记得那个今天晚上那个桑老师的演讲的主题是叫做重建社会主义法治的反思与思考是吧？就想就这个题目我想发表点意见，就说什么叫社会主义法治？就说社会主义法治首先一个前提是社会主义，如果没有了社会主义，那法治肯定不是社会主义法治，那是什么法治？那要么就是资本主义法治，要么或者说更倒退的法治。就现在我们那些所谓主流的法学家天天在喊所谓程序正义啊，所谓的这种法治啊，但是他有一个根本，他如果脱离了社会，他根本就不是社会主义法治。我们工人呢，这是近些年来所有的不幸遭遇，我们可以反思一下到底出在什么地方，实际上出在什么地方，我们社会公有制丢了，就是经济基础没有。如果说我们没有社会主义经济基础，你就不可能建立社会主义的法治。马克思说的非常好，就是上层建筑是为经济基础服务的，你没有社会主义经济基础，你建立起来的法治绝对不可能是社会主义法治，不可能的。那他法治是为那些什么人服务的？是为经济基础服务的。所以说我们要是想维护社会主义法治，一个前提必须有重建我们的社会主义经济基础。这是我今天谈的主要的感想。我联想起来前一段时间咱们发生的一系列那个国家发生了很多这种臭名昭著的，就是引起全国公愤的这些案例，这些法学家天天宣扬的东西，他们也在宣扬法治。就是我们近三十年来啊，就是法学家们天天就喊的一个问题，就是法治。但是为什么我们这个法治喊的越响，为什么我们的社会矛盾越多，为什么我们那个工人阶级失去的越多，我们那个就是生活感觉到比以前呢越来越困难，社会秩序呢感觉到比以前越来越不让人不放心，遭受到不公正待遇的人越来越多，为什么？这就是这些年他们喊的法治的精神内涵出了问题，这已经不是社会法治了，已经这个理念出了问题。所以说我今天的点评的核心，我希望就是说我们所有的工农广大群众要维权一定要在合法的范围内，但是我们更重要的是要关注我们这个
要捍卫我们的社会主义制度，捍卫我们的社会主义经济基础上面，否则的话，离开了这种社会主义制度，离开了我们的这种公有制的经济基础，我们将遭受的不公正待遇会更多，我们的将来的维权的道路会越来越难。啊，今天我就到这里，感谢。哎，桑老师，那个你坐在这上面，一会儿大家可能会有一些问题跟你交流一下。哎，好。那个桑老师介绍情况，还有孙大姐唱的歌啊，以及吕律师做的点评，非常的感人啊。我觉得，确实反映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我觉得，比方说，我刚才一开始介绍，桑老师跟着苗圃的这个工作情况，我一开始高中毕业就参加了工作啊。然后一直是劳动模范，一直是先进生产者，孙大姐也是跟着党干了一辈子，到目前为止对共产党对社会主义还是有非常深的感情，他们这些人呢，本来是我们共产党真正的执政基础，共产党人就是靠这样的人支持才这个成立了打败国民党，这个成立了这样一个新中国，但是呢，非常我觉得非常讽刺的是这样一些人呢最后做了共产党自己的监狱。那么出现这样一种现象，确实是值得我们每个人深思。为什么会出现这样一种现象？出现这种现象的原因是怎么样？怎么样改变这种现象？但是无论如何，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就是这种现象是不正常的。就是一个人他不能据他自己坐着的那个树。对的，我觉得共产党坐着工人这个树，但是这些年来他一直在据这个树，早晚有一天会把这个树给据倒，然后他自己会变。我觉得如果我不改变的话，早晚有一天会出现。这个网络的网友对两位大姐这样一个刚才这个讲课也发表了一些自己的议论，我们念几条网友的留言。有一个网友叫洪波拥起，他说向两位不畏强暴的大姐致敬。有一个网友叫豆豆，他是发表了这样的议论，他说支持维权，支持公平正义，坚决反对私有化，我希望更多的人团结起来维权。好，下面我们就请那个桑老师来回答一下这个悠悠养提出的问题我再把那问题再说一遍。他说中国有法治吗？除了人治就是人治，面对这种广泛的现象，我们普通百姓怎么办？能做些什么有意义的行动？我这里想说一句，毛主席说过，我们应该相信群众，相信党，相信我们的党，这两条根本的原理。如果怀疑这两条原理，那么我们什么事情也就做不成了。因为只要我们相信我们共产党人，我们共产党还在，我们的党旗还在，国旗还在飘扬着，我们就要相信，就要坚信。正因为有这一点，我和孙大姐我们才站在阵地，这个法律前沿阵地上，我们向大家呼喊，向我靠拢，向我开炮。是我很相信，因为你今天能做到这儿，如果不相信，今天没必要也做不到这里，也跟大家无法交谈。所以我们还是要相信法律的。因为为什么我为啥一再说这个问题要让我们反思呢？不能仅仅说那么爱因斯坦说过一句话，世界之所以险恶不在邪恶之人，就是这个世界之所以邪恶不在邪恶之人，而在于太多的人袖手旁观。今天我也要想把这句话反过来再说一下，我们今天的腐败这么如此严重，不在腐败之人，而在我们的纵容而观众的腐败的人。而为什么我们都袖手旁观，都是任随那个可以说是一容在忍，一容在容，包容纵容，可以说过于纵容也是一种犯罪。如今我们也犯下了罪，所以我们今天接受了惩罚。我们为什么从主人变成弱势群体呢？也是你们我们应该反思考虑这个问题。所以说是现在我们一说是哪个领没有好领导，没有毛主席什么什么领导，毛主席来了也需要人民，毛主席和人民也就是鱼和水，有鱼要有水，有水要有鱼，今天一样。我希望毛主席回来的时候有毛主席的人民，毛主席才能回来，没有毛主席在敢于奉献敢于牺牲的人民，毛主席也是回不来的。有了第二个毛主席他也回不来，因为没有毛时代的人民谁去活呢？所以这么多年我们放弃了我们的思想，放弃了我们的追求，放弃了我们的信仰，
可以说就拿我来说，当时就觉得人家贪就贪，人家拿就拿呗，反正不拿我的我管人家呢，人家乱，人家去弄哪里不哪里不去挣钱呢，这里不要我是金子哥，哪里都放光了。当时轮流放假，我回来以后被放假回家以后也很痛苦也很难过。当时我是开食堂炸油条卖豆浆，当那个职工来吃了，我不是怕职工吃，就觉得丢人的没面子，哎呀，这让职工说咱这咋不能单位不要咱了。当时实际上我们一天的收入比我们上班要多多，后来我自己也放任，算了，不增了，先进了，也不当那劳模了，我自己就搞点吧。我搞了个毛衣编织机，我一年挣了上万块钱。实际上那是万元户，是响当当的，在我们厂是响有名的能干的女人。这时候嘛，也自以为是，哎，这样省得争气，我也不当先进，但我也不当落后。但是我那时候抱的思想就是当个中间派吧。我就当个中立者，既不耽误自己的生意，又不得罪人，这样多好的。后来我就这样开始，那最后想到自己被走到今天这一步，应该反思自己有没有责任。今天沦为弱势群体，我们怎么样被赶出厂、被承包、被下岗，应该与我们有关系。不能说嘛，今天孙大姐的遭遇也是一样。孙大姐今天不是说是地方当时没有跟她解决，也不是说他们不商量，但是他们是要私了。当孙大姐为她自己的利益要取退休金的时候，他们是不给的。当她带领职工罢免选举厂长以后，厂里是要给她几十万的，要给她三十万的，她没有要，因为那时候不能要，她要拿了钱对不起职工，所以她不能要，她要让把职工解决了以后她再说。然而就是这样，她遭到了打击报复，一直到最后到现在分文拿不到。现在他有病，眼睛又失明，无依无靠，可以说跟这是他幸亏遇到我了，我们俩被关一起认识了。所以我开始也有，我很自私，说句像到现在我还有一些假革命者，人从不革命到假革命到真正的有信仰，我为就像说是为了自己的利益而坐牢都是光荣的，更何况为了广大群众人民的利益，或者为了党的事业国家的事业坐牢，我觉得光荣而伟大。毛奇生，人总是要死的，死的要有轻，看你是轻于鸿毛还是重于泰山。我现在理解了，我也不怕了，当时我也是很怕死的，我也是很自私的。关于孙大姐的时候我还埋怨她，你怎么不解决呢，给你个，你跟我一样吧，咱们就退了吧，人家给咱留生路咱就跑吧，咱不站了，也是个妥协也是个放弃的话。但是孙大姐的坚强和她的人品和她的那个，可以说她是当代的江姐和赵一曼，她感化了我，是我无法不帮助她。然后我真的是想多少次想留下他，多想是想把他丢掉，我自己逃生的。因为我家里有80多岁的老妇，我因为这个事情维权，我的丈夫离我而去，孩子离我而去。但是我是幸运的，正义总是有人支持的。我现在认识的丈夫，他是一个大学老师，一个教授，是教马列一辈子的一个老党员，他接纳了我。他在我最困难的时候给了我生存，支持我，所以我很感谢他。他现在也有病，前段时间突然脑梗，血压高，真的我现在来这里时时都在挂念着他们。我也很自私，有时候就说退了吧，人家给咱，但是孙大姐的坚强和她的忍耐性就是绝对不允许，她要给依法说解决就依法让他们解决，不解决她宁愿这一生不要，她哪怕还继续捡菜拾破烂。但我相信不想这样。通过孙大姐的这个事情，那么我想大家现在的斗争方向是有的，我们联合护法斗争，我们都做护法志愿者，护法志愿者也帮助孙大姐渡过难关，她现在看病也需要钱，但是我不希望多，我希望咱们的力量，我希望正义的力量多，一个人10块钱，1万个人就是10万，我们可以凑集一起作为一种维权反腐基金吧。就像家属院，我们家属院当时我做一个小案例，你们可以供大家参考。一晚上被偷了5家，那个防护网不知道怎么被别开了，但是公安机关各方面都说警力不够，其他原因也没办法，一时也解决不了，这个小偷也抓不住，只是群众就家属院的那个啥居委会的就自己群众就组织着，咱们自己掏钱安一个防盗门吧，安了防盗门还不行呢，怎么办，咱们自己轮流守夜吧。那就这样，那现在今天他们解决不了，我想我们大家组织起来去防范这个，组织这个，应该是可以吧，合理合法的，还是要走合理合法的斗争。因为法律
法律既然就像是两面刀，它就是搁到谁手里就是谁的。就是说倡导大家人人尊法，我绝对支持。我们每个公民应该增做守法公民，但是我今天要呐喊一声，我们每个公民更应该增当护法英雄。对执法犯法不按程序办理的，我想我们应该坚决斗争。公务员他也有公务员法，他如果违反法律规定，他去那个执法的话，我们坚决应该予以抵制。这就是我要说的，并不是说没有法律，法律还是有的。因必定不合理的，我们每年都有两会，每年的两会都在关注民生县级县策，都在修改。不合理的我们可以提出来修改，但是民意要紧嘛，但是咱们的民意反映不上来嘛。所以咱们要相量，两会为我为两会，我想做一个民间调查报告，看到底咱们的现在都面对一些什么东西。我们在帮助我们的弱势群体的同时，我们也要考虑我们的国家，不要因为小家而失大家，因为大家没了，我们小家也就没了。所以我还是说，先以大家为主，再以我们小家，最后是为我们的国家而着想。我相信党和国家会支持我们的，我相信正义的力量也会支持我们的。受苦受难的弱势群体是一个很庞大的群体，我相信大家一定也会支持我的。谢谢大家。刚才桑文英老师讲得非常好，我觉得用一句话说，就是桑文英老师呢，实际上就是一种有觉悟的工人啊。我觉得新中国成立以来啊，这样60年的历史，也就是前30年的历史，我们通过研究这样一个历史，我们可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社会主义要胜利，其实单靠领袖是不行的，希望完全寄托在党的身上也是不够的，需要整个工人阶级作为一个阶级的成熟，就是工人阶级要做成一个政治阶级。我觉得后来中国社会主义运动出现重大挫折，就跟这个工人阶级政治上不成熟，是有非常大的关系，或者说是有直接的关系。文化大革命之所以失败，我觉得就是因为工人阶级始终没有理解到文化大革命对他们自己的意义究竟是什么，他们没有意识到这个。那么现在我觉得我感到欣慰啊，这些年我也到全国各地走了一走，我觉得有觉悟的工人越来越多啊，像桑老师这样达到这样一个水平的这样一个工人开始出现，我觉得这是中国社会主义复兴运动开始出现的一个阶级基础，这是非常令人欣慰的事。今天讨论呢，已经很多人都做了发言，网友也做了很充分的发言。最后，我们是不是请桑老师再给大家说几句，我们就结束今天的讨论，好吧？好，谢谢大家。刚才大家网友说的这个，我也有想法。我们工人阶级一直是共产党的领导先锋队，工农相结合的那个力量是很庞大的。既然是这样，我们为了维护法律，为了护自己的尊严，首先不要把也像资产阶级和那些既得利益者把经济看得太高。首先，我们不能放弃自己的权益，自己最基本的权益，我们不应该丢弃。他们不是常说吗？要杀一儆百的吗？我想我们要树立一正气，树一面旗，影响一片。所以用我们的力量去庞大我们的队伍。国家要成立这个监督机构，那个监督机构也需要资金，需要人力。而我们自己人民自己监督，权力在我们党和国家不是没有给我们，就是法律好多都是给我们的，就像劳动法呀，什么那个像孙大姐这样走到今天这一步，她都是按法律走的呀。那落实不了，为什么她一个人不行呀？就像当年的朝鲜呀，如果不是中国人民志愿军支援，那今天的朝鲜是什么样呢？不可以说吧。然后孙大姐现在有难了，他们的企业职工有难了，我们应该伸出援助的手支援他们。所以我觉得我第一个站出来了，但我也受到敌方的恐吓了，所以我不怕。今天我说完，我说我不想死，我不会死，我要宁死不屈，我要陪着孙大姐战斗到底。我们会让，就说孙大姐在没有依法得到解决之前，大家的支持也是需要的，因为我的力量也是有限的。全国13亿人，只要都为正义而呐喊，就像姚嘉欣的那个事件一样的，我们在为正义，他们不是也在射杀面死吗？都在争议吗？我们这个事情也可以讨论争议吗？我们讨论起来，看孙大的问题将如何面对，如何解决。像我不希望一个孙大姐，我希望一个孙大姐付出这么多的代价，希望成千上万个孙大姐站起来，勇敢地与他们的腐败厂长斗争，就像
北京的一个警察说过，你们不要说一个厂出来一个你们这样的人，就是全国100个厂里出一个，全国多少个厂，你们都出来了，我们会跟你干的。这是我们的警察同志说的话。我希望哪里都有我们的革命同志，我们要相信我们的党，相信我们的人民，相信我们的政府。我相信正义总会战胜邪恶的，社会主义总会回来的，共产主义总要实现，不管它有多长，我们不能放弃我们的信仰，实现共产主义的这个信仰和我们的那个追求吧。所以为了我们的信仰和追求奋斗，像那个啥，生命不息，战斗不止，这是魏老的话，我在这里再说一遍。好了，谢谢大家。